没有吃。这个了，走，现在就去奥远这儿买一个。啊，这个走，阿伟，给我们来一个。啊，这个，啊，这是个啥呀？我给你们找找去啊。你们要的是不是这个闪电爽？这个不是这个啊，不是这个，那还能是啥呀？爱心100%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这回没错了吧？100分酸。对，就这个，拿去付钱。这个5毛钱。5毛钱，记，抽到人头上，我走了。啊，今天又亏了。